他这边的像最招牌的菜叫砂锅葱姜田鸡，然后砂锅宫保田鸡，还有狮城砂锅粥，这、就是应该他们招牌的。看、啊，这是活杀的田鸡哦，还在动嘛？然后你看，很肥哦，很大哦，这个是红的。 赛丽卡，赛丽卡，大家好，我是 Chris，我叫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在泰国比较少能吃得到的田鸡的，而且是活田鸡的饭店。然后这个饭店标榜的呢是来自于新加坡的，然后马来西亚那边的菜系。然后呢，好久没有吃到田鸡了，因为是喜欢吃牛蛙田鸡的人？对对对，我还蛮喜欢的。 就是在这边，在泰国比较少人会去吃这个东西。<对>无意当中我们知道了这家店，所以想来品尝一下这家店的口味如何，解解嘴馋。然后呢，在我的背后就是这家饭店的名字，然后这家饭店的名字就叫诗城芽龙酒巷活田鸡。然后我们打算来品尝一下这味道如何，走吧。走。 然后它这家饭店还蛮有好处的地方，然后它都是英语、中文和泰语的那个菜单介绍，所以说语言就不成问题。然后你看它的厨房都是这种明档的这种开放式厨房。然后你看它，我们点了一份白粥，因为嘛，甜鸡肯定味道会比较重，配着白粥会比较好吃一点。哇哦！ 我们点了两个味道，是它。你看，它就是活杀的田鸡哦，还在动嘛？哇哦，好残忍哦！你吃起来就不会残忍了，但是感觉很好吃，口水直流。我们现在在点这个，哦、对，菜单有中文。我们现在到了一家狮城的专门吃田鸡的，一家是哪个城市？新加坡，新加坡狮城啊。然后它是一家专门吃田鸡的一家店。 然后感觉是活田鸡，然后我们打算打卡一下，因为感觉泰国能吃得到这个的感觉很少很少。那我们点，餐吧。然后他这边的像最招牌的菜叫砂锅葱姜田鸡，然后砂锅宫保田鸡，还有狮城砂锅粥，这是应该他们招牌的，还有其他的很多的菜。 我们打算先来点两个味道的田鸡，再点些其他的菜。大、嗯、你看我刚刚烧的，它大火很大。现在是两种田鸡，对、嗯，它的葱我上就没有入味的感觉，因为它是后面砸上去的。 我想先看看白粥，它是不是帮我野？哎，那真的就是白粥。那、哦、这个大家看，我们刚刚拍过了，它扔下去那个田鸡的，它的，你看，很肥美哦，很大哦。哎、欸，它酱料好像都收进去了。嗯。我们来待会尝一下，然后还有这一个，一个是宫爆的，一个是葱的，葱的对，那个是宫爆的。哇、哦，好香哦。这个 感觉不错哎，这家店还没吃完就感觉，所以先尝一下，先尝一下看一看。然后配这种，一定要这种。它刚刚是熬，哦，好粘稠，你看，这才是粥，砂锅粥哎。我很喜欢吃砂锅这个东西，因为它很能把味道收住哎，而且保温时间。因为砂锅是没杂质哦，这个是。 我们的另外一个味道的田鸡，对，做韭菜的，我们点了三个味道的田鸡，而且而且它的田鸡真的分量都，它是大块不是很多地方的田鸡就是，你看它那种实打实的那个大腿肉，不是不是那种切的很碎，然后它做也有很多，它看宫菜，它宫菜上面那个酱料，对，它都是很浓稠的酱料。 我们还没吃哦，就已经色肯定是过关了对对，对色是过关色和味，味看它的那个香是过关的，接下来是味了。怎么样？啊、有点咸。<laughs> 我来吃最重口的，跟不是先生，跟一般的空廷菜有点不大一样，就跟泰式的宫廷真的不一样。它的筷子好粗啊！你想粗的吗？嗯 嗯，有点咸，所以要配这个粥。嗯，它不是清在、呃、泰国的那种算泥空心菜。对对对它是很有点中式的。我要试试看这个田鸡，哇哦，这么大一块，我撩了一块好大的。你们去过马来西亚吗、就是？就是马来西亚那种比较齁眼的。对对对，肉骨茶，马来西亚肉骨茶的那种。 先，尝一小块。来、哎，我们来先试第一道，嗯、第一道是什么？葱，这个是姜葱吧？葱吧我觉得那个应该是公报对，有辣椒是公报的。我看这筷子真的好大。嗯，可以啊。我的嘛，就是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哎，它的肉很嫩。 可以看一下它，嗯、可以看一下它这块肉，是非常的，嗯、而且还、啊、不错，好实打实的肉。嗯、哦，你看，像个大蒜头，是不是？对，看上去像大蒜头，实际上是腱子肉哦。 真的是你是不是对于牛蛙的这个筋那个？对，会有点恐惧。哦、我,<是>我很喜欢吃这个筋。<laughs> 嗯，真好吃。我们再来吃一块儿，宫爆的。吃完了没有？吃完。来吃一个宫爆的。我尝尝它宫爆的这味道和这个姜葱的这味道差别。 因为刚刚我嘴巴里面就是那个，我这样子比较会更直观。哎呀，好没有。那我也试一看。不是很大一坨。我个人好像更喜欢吃宫保的。我再试试看吧。哎呦，我啊，有点辣。对，对我是喜欢吃一点点辣的。有点可以 因为辣会盖过一些腥味和酸味，是不是、啊？算好吃，这宫保的算好吃。这个吧。呃，九层塔还没吃，我来吃一个九层塔的。哇，它的分量真的，大家看，真的好大，实打实。嗯。 我也试看它这个、啊，我的这个里面装了现在有三个味道的，对，它的量真的很大，实打实的肉。九层塔应该是味道应该还可以吧？嗯，九层塔好吃、啊。你知道韩国炸鸡吗？嗯，对，对，很像那个，对,对对，就是韩式炸鸡裹着牛蛙肉的那种感觉。 我觉得这两个我都蛮喜欢的，因为两个都是有点辣辣的。我我还是喜欢的。是有一点的辣辣的。这个呢，好吃，就是偏清淡，比较清淡口味的人会可能更喜欢。有可能会想去清一点。对。嗯、但的的确确，我点了这个粥还蛮那个，因为它的的确很容易下这个粥的那种下饭。对。鸡呢、嗯哦，我都忘了，天呐，我们点的是不是有点过多？我想说这个。 哇，我们的这个现在桌上，真是好丰盛，好丰盛的感觉。谢谢、啊哦。哦，没蘸酱，忘记蘸酱了。知道。这个有，这番茄酱，不要番茄蘸，我就蘸这个。嗯。嗯 好鲜料，肯德基，嗯，好像肯德基哦，就来了这边仿佛进了三家餐厅，韩式、嗯、炸鸡，肯德基和新加坡菜。大哥<对>吗？我跟你讲，你慢点、嗯嗯嗯。它里面就是蠢蛋。 不，里面有些菜，菜叶，蛮好吃的，是不是？它油没有很重。对，不重，是干干的那种。对对对我很讨厌那种鸡蛋炸的那种有点油腻味的那种。因为泰国多的是油特别多。它这个就是干干的那种，就而且又有蛋的味道。这个鸡蛋可以。对，这个菜不太蛮好吃的，大家如果过来可以点一下。我觉得不输这些。这是不是今天点的都还行？ 唯一一个失败的是第一道菜，空心菜有点太咸。对。住拉拉宫这条路上真的有很多隐藏的这种没有，实际上很多网红推荐那种店，并没有像想象当中来那么好吃，反而有可能没有那么出名的一些小店，实际上味道更好。 这家店没有人推荐啊？对，很多的网红推荐店真的风吹的太大了，而且价格越来越飙升。就跟风嘛，就是你来拍过，<对>那我也来拍。对，对然后就大家而且我觉得有的时候就会，明明我们自己去吃过，就觉得味道一般般。我们是实话实说的那种，嗯、但有一些人去吃了之后就会，我心里面在想，真的有这么好吃吗？我们自己也吃过啊，没有啊。有啊而且我们两个算嘴巴比较刁的，嗯、真的是天生的吗？ 而且我们的口味也没有雷同吧，都会有不喜欢和<对>喜欢的东西，不是说尊重个人差异。但是你是这家店，至少我们点完之后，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喜好。<对>但是你的喜好对我来说，我觉得可以接受，他的小我也能接受，那我的小里面也能接受的情况下，这家店就是好的。有一些的网红店真的风吹的太大了，对，对但是我们不好评价，只能说、嗯、<对>味道有点没有这么的，对，价格还贵，对。 嗯，它的量真的是蛮多啊，它不是那种，我一开始真的以为它可能二百五十就是一点点。很多饭店都是属于那种配菜很多，对对对看上去感觉很多，但是你去看里面主料的时候就几块，一大<对>堆的其他莫名其妙的那种配菜放在面。嗯、他们家的菜我发觉蛮实在的，就没有给你什么摆盘，我要花里胡哨，要有多好看，它真的是以口味取胜。对，我们买完单了。 买完单，你看哦，我们点了这么多东西，我们只点了一个蔬菜，啊、然后全总共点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对，我们点了八个菜，个菜三个饮料，然后、哦、四个饮料，对,后来对,对而且八个菜里面三个是田鸡，是大菜，对，而且我们只有点了一个素菜，<对>全部都是荤菜，然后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们总共就只花了一千二百三十六泰铢。<对> 好像没有税，他很实在的一家店啊，真的，这家店我真的推荐大家。需要他不要倒，这真的是，因为好像在这边很多的泰国人可能不吃田鸡，所以说真的推荐大家，这家店真的很心，因为它的量很大，我们吃到最后真的是肚子都吃饱的状态。这它全都实打实的肉，真的很值得推荐大家来吃。 所以希望他真的坚持时间久了。对我下次肯定自己不为了这档节目，我也会专程的过来吃。我会带其他的朋友会再来吃这家店的。那好啦，今天我们节目到这边，希望给大家希望大家来打卡一下，对，真的很不错，希望这家店长长久久。好啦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记得给我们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、留言哦。好，拜拜。但是问题是现在就是没有人呐。我问他什么时候开的？对。 นี่ค่ะน้านีก็เปิดเมื่อไรน่ะคะต้มีเปื่อยเมื่อเดือนนี้แล้วเปล่าค่ะอ๋อสามเดือนเหรอคแล้ว开่三个月了时间哦，那 <laughs> 他们还搁那里囤嘛呢？่上 <laughs> <laughs> 晚上,晚上哦，冲 <laughs> 百了吧？上晚上夜宵会多一点。<哦> It's very delicious. l ่ <laughs>